它不是响亮而已，而是特别的响亮。我在外面拍照的时候呢，就有好几次吓到人。有一次呢，我去动物园，我紧跟在一个拿着无反相机的人的斜后方，然后我一开火呢，他吓到相机差点从手上掉下来。我在想那种感觉大概就是像有人在你背后放枪一样吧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终于呢要来介绍我的爱机Nikon D3。Nikon D3它在2007年一推出的时候，就是一台震撼全球的速拍专业旗舰机。它也是 Nikon 第一台搭载了全片幅 CMOS 的单反相机。尽管呢去那个 Nikon 的专门店去摸了 Nikon D850，还有上网看了 D6的一些测试，非常心动。但是我们回归现实以我业余的拍摄需求，这一台 D3呢对我来说已经绰绰有余了。那它的中古入手价看机况大概也只有 D6的10到20分之一而已，所以 D3 对我来说呢是勤俭持家的好机器。接下来就简单和大家来聊一下我的使用心得。我想从3个层面来分享，分别是性能、手感以及个人收藏的部分。那为什么它可以让我这么勤俭持家呢？其实最大的关键就是它的画质依然保有令我满意的水准。当年它推出的时候，整个大成功的关键因素就是它的性能跟高画质，尤其是这种运动新闻速拍导向设定的相机，它的高速快门需要更高的 ISO 值，所以高感低噪的画质是它成功的关键。就算是今年2021年，以个人使用的情况来说呢，我依然非常满意它的表现。再来呢，它只有1200万画素这个算是 D3 它最大的缺点。那以现在高解析的媒体制作需求，1200万画素的素材如果要进行裁切啦，真的是不够用。但是呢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没有这方面特别的需求的话，只是纯粹享受摄影的乐趣，这样的档案大小其实是很 OK 的，而且还可以帮我们节省硬碟的空间以及电脑在运算的时间。再来一定要提的就是 D3 它有强悍的追焦跟抓拍的能力。毕竟呢，它是一台专为运动摄影而设计的相机，所以这点也算是它的专业。它机背这个地方有3个选项，它这边3个选项就是它的区域对焦方式。下面这个只有单点的，这个是单点 AF， 就是传统在用的单点对焦。中间的这一个叫做动态区域 AF， 适用于追焦一个会移动中的物体，比如说用来追焦一台赛车、奔跑中的足球员。如果我们的目的就是要来拍清楚一个移动中的整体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动态区域 F 来进行追焦。总共可以分4个档位，前面3个档位就是9点、21点、51点，就是范围从9点扩张到51点，总共3个档位，就是根据我们追焦的物体在画面中上下左右移动的范围。就是这台机器蛮具代表性的档位就是51点的 3D 追踪对焦。选择这个档位之后呢，我们先手动选择目标物，然后相机会记忆这个焦点的特征。然后接下来你就看到这些对焦点会自动跟着我们选定的目标物，那这个通常就是锁定人脸或是它主体的某个部位。那这个模式呢，也几乎是我最常用的动态对焦方式，通常是用来拍摄移动中的人或者是动物。再来，它还有第3个档位，就是这个叫自动区域 AF， 就是整个51点对焦点呢，选择焦点的工作全部交给 D3 来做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管构图，尽情的按快门看。那这个功能呢，在快速抢拍或者盲拍的时候非常好用。当然啦，大家都知道，现在的专业无反相机在追焦方面的进步可以说是突飞猛进，早就从所谓的人脸对焦进阶到人眼对焦，或者是狗眼鸡眼什么对焦都有，对焦是快很准。所以 D3 呢被打趴很正常，而且 D3 的追焦，我认为也并非是完全可以无脑使用，还是要掌握一下它的特性跟限制。但一旦摸熟之后，就会觉得很好玩，就会一直想要去追、去拍那个会动的东西，非常有趣。再来呢，就是动态追焦，再配上高速连拍，就更爽了。再来聊一下它的顶级操作手感。事实上，历史早就已经证明了，我们去问一些有资历的摄影师或者是玩家，提到 D3， 绝大部分的人都会竖起大拇指。它强悍可靠，体质健全，是一款几乎没有生产瑕疵的型号。虽然它是台2007年的机器，它已经老了，但它这一身专业的体格，它永远都是最高标准。比如说它这一身一体成型的镁合金机身，
不是现在许多动不动就号称金属机身，但实际上它是用数片铁皮和塑胶拼凑而成的。那种等级的金属机身呢，当然是和 D3是不同 level 的。D3呢，防尘、防泼水，还要小心的掉下去的时候不要被砸到脚。再来呢，它所有的按钮、按键、转盘，那我也拿过现在许多新的相机，现在相机都做的比较小台，所以它的按钮呢反而会有时候太小太紧凑，要不然就是它的按钮有点松软，然后会晃动，不然就是按下去呢没有什么弹性跟行程，就感觉起来比较廉价的感觉。D3呢，作为一台专业的高端设备，光是用摸的就可以感受到非常强烈的爽度。使用 D3可以享受到顶级的光学取景器。从它这个巨大的取景器看进去看到视野是非常宽广而且明亮，是玩单反相机至高无上的享受。使用 D3要有个很大的认知，就是它是一台专门用来大杀四方的武器。有些人会嫌这种机子太笨重，我想这些人大概就是他不了解这种方块机用途的人，要不然就是他的手的力量不够。其实呢，这种巨大的体积还有重量才是它的优点。它在使用中大型镜头的时候，整台相机跟镜头会非常的好抓。那我个人用 D3 拍人像最轻便的镜头呢，就是这一颗85-1.4，这个是 D3 接上85-1.4的样子。再来呢，就是这一台我非常喜欢的灰镜80-200，我也很喜欢用这一支来拍人像。D3 装上80-200的样子是这样，套上这张照就变这样。不管是横拍或者是直拍，都非常好拿，整个非常的匀称。我觉得器材重不要怪器材就是自己练一下muscle 练一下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是我最大颗的人像定焦镜，这一台尼康的300定。当然了，就算我们拿的是 D3 呢，我也不建议只拿机身就把整根镜头顶起来，因为很可能还是会断掉，从接环这个地方断掉。因为这个300定真是超级重，300定也有它的遮光罩，遮光罩差不多这么长吧，差不多这么长，再接上去就真的非常的大。但这300定真的是超级重，这种像300定这么重的就真的是主要是搭配脚架使用。那不少人也喜欢搭配17-35来拍摄，比如说我也蛮喜欢带这一颗金广角去拍一些东西的。应该这么说，金广角如果斗在一个小的机身的话，感觉会很大；但是如果斗在这个 D3 上面呢，看起来就有点偏小。原则上，这整个这样拿起来操控的手感感觉是非常赞的。那如果我们把这一颗金广角套在这一台 D7000上面呢，就会变成这个样子，也不会不好拿，但就是镜头比较重，所以我们拿的时候以镜头为主，然后这个手抓的地方就是小小的，所以整个操作起来弄起来的感觉就是比较憋，就会比较憋一点，所以手就要拿着。所以镜头和机身在体积与重量上搭配匀称，就能发挥它该有的手感。所以不要嫌尼康 D3 它太笨太重，而是看你要装什么镜头、什么用途。所以它呢是用来品味这些大镜头、这些光学大宝贝最对位的载体。而且当我们搭配的大型镜头的时候，它这个一体成型的这横拍、直拍双把位，真的非常好用，非常爽。总之呢，拿这个尼康 D3 就是一种重型火炮大杀四方的设定，正大光明的拍照，跟那种强调轻便还有这个逆中的街拍摄影是完全相反的。这种方块机呢，当然有它不可取代的乐趣。就像詹姆斯庞德平常用小手枪 PPK 潇洒打杂兵，同时也需要大场面开一下坦克车开一下战斗机来冲一波高潮一样，都是我们玩相机、玩摄影不同的乐趣。D3 它的快门声特别的响亮，我在外面拍照的时候呢，就有好几次吓到人。有一次呢，我去动物园，我紧跟在一个拿着无反相机的人的斜后方，然后我一开火呢，他吓到相机差点从手上掉下来。我在想那种感觉大概就是像有人在你背后放枪一样吧。那关于快门声到底是好还是坏呢？我觉得没有定论。实物上来说，寂静无声，杀人于无形，当然是最高境界。但就我们人的情感面来看的话，那个咔嚓声是人类的集体记忆，我们很难从相机和拍照的概念里面把它抽离出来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快门声是拥有实体快门连相机它都该有的声音。
那单反相机呢，它还拥有了反光镜，所以声音会更加的响亮。我觉得那响亮的快门声哦，就是单反它该有的声音。我去试用过很多新的单反相机啊，他们都会刻意的消音，只发出一个很沉闷的快门声。这样的快门我按起来觉得很不开心。我觉得就像狗应该汪汪叫，猫本来就应该喵喵叫一样。总之呢，对我这个老人来说呢，一台相机的快门声好不好听呢，会大大的影响我对那台相机的好感度。而我们的这台 D3 呢，这种响亮高调的快门声音哦，我觉得那是这一台尼康旗舰本来就该有的声音。就像这一台 EDS Mark II， 就是俗称的大兔，它的快门声，这也是这台 Canon 旗舰该有的声音。我相信大家都认同，以实用性的观点来说，我们买相机当然是买新不买旧。我们带出门的通常都是最新的那一台啊。如果我手里有 D5 跟 D6， 我当然不会带这一台 D3 出门了。但我觉得我们业余玩家真的不需要浪费那么多钱去买 D5、D6 来玩。但如果你是好野人，就直接下定 D6 就没有问题。但像我这种没有钱的，玩 D3 我就很满足了。尼康 D3 系列除了这一款最基本款的 D3 之外，还有进化版的 D3S。那 D3S 呢比较贵，但是它有明显的进化，比如说有更高的可用 ISO， 有 720p 的录影，比较好的白平衡，以及自动感应器除尘跟静音快门。那还有另外一款是 D3X， 它是高画素版的 D3S。D3 跟 D3S 呢只有1200万画素，D3X 呢已经达到了2400万画素。当然呢，这两台的二手价钱绝对会比 D3 还要贵。如果你真的要考虑 D3S 跟 D3X 同时呢，那你不如看一下 D4 的价钱，你可不可以接受？然后呢，你就慢慢坠入欲望的深渊。这支影片就到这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祝大家玩相机拍照愉快哦，拜拜。